迪拜太子妃被雪藏，诞下龙凤胎，从未公开露面，婆媳都沦为生子工具。迪拜王室充满神秘感，虽然以高颜值著称，但是女眷们的地位极低，甚至连公开亮相的机会都没有。约旦王室刚刚举行皇家婚礼，王储妃打扮靓丽接见宾客，迪拜太子妃却从未出镜过。哈曼丹本穆罕默德阿勒马克图姆是迪拜王储，也被誉为全球最帅王室成员。根据外媒爆料，哈曼丹的个人资产高达160亿美元，真可谓是妥妥的钻石王老五。目前，哈曼丹将重心放在事业中，儿女情长先放在一边，从未让迪拜王储妃公开亮相过。在这样一个男尊女卑的国度，即使是尊贵的王储妃，也是不能见人的存在。迪拜王储计划发展旅游业，想把迪拜打造成全球第一城，耗资1000亿美元修建摩天大楼。哈曼丹是妥妥的白马王子，有才有貌还是继承人，简直就是全球女性的梦中情人。细心的读者已经发现，迪拜王室只有男性可以抛头露面，女性基本上都处于雪藏的状态，就连大王妃和王储妃也不例外。婆媳俩至今只有童年照曝光过，虽然是倾国倾城的大美人，但是却只能留在深宫里。赫德王妃一连生育了12个孩子，迪拜王储妃也生下了龙凤胎，为王室成功绵延子嗣。但是令人遗憾的一点是，这对婆媳几乎是同款命运，都没有抛头露面的机会。如果说迪拜大王妃是传统女性，担心在后宫相夫教子，那么太子妃的命运就有些悲惨。谢克哈王妃从小留学欧美，也算是新时代女性，如今照样沦为生子工具。事实上，哈曼丹和谢克哈是政治联姻，虽然他们是青梅竹马，但是感情并不算深厚。王室高层牵线搭桥，希望他们早点结婚，没想到双方分分合合10年，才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最为离谱的一点是，迪拜王室的皇家婚礼上，只有新郎出来迎接宾客，新娘根本没有亮相的机会。因此，除了少数的高级王室成员，没有人见过迪拜太子妃的庐山真面目。哈曼丹王子是妥妥的好父亲，经常在社交平台上分享龙凤胎的成长照片，但是太子妃却从未出镜。作为2个孩子的生母，谢克哈王妃就像是空气一样，从未出现在大众视野当中。除了哈曼丹王子经常晒娃外，迪拜酋长也爱意满满，跟2个孙辈亲密互动。但是遗憾的一点是，为了保护年幼的孩子，从未露过正脸，尤其小公主亮相的次数越来越少。哈曼丹王子现在已经41岁，中年得子自然无比喜悦，经常在社交平台上分享亲子照。迪拜太子妃虽然是孩子的生母，但是从未出现在大合影中，就像是空气一般的存在。虽然哈曼丹王子已经结婚，在社交平台上还是拥有上千万粉丝，几乎是全球女性的白马王子。但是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迪拜王室等级森严，规矩繁多，想必没有任何一个现代女孩可以忍受。中东大部分地区都重男轻女，迪拜王室更是如此，女性直接被视为私有财产，甚至不允许别的男人看到她们的脸。在如此严苛的环境下长大，不少人为哈曼丹女儿捏一把汗，今后不是联姻工具就是生子工具，这样的人生真的好可怕。